各位朋友大家好啊，这个评测视频放出来以后，很多朋友问我一个问题，这个线太短了怎么办？大家不知道这个世界上还有一种叫转接线吗？就是像这一种，一头是公头，一头是母头，弄这种转接线，你想要多长，直接买一个转接线就可以了。咱们这一期视频就是拆解这一个小米的165瓦充电宝。很多朋友想看内部的主板跟酷泰科的10号内部的主板是不是一样的，特别是电路架构。我们话不多说，这一期视频直接拆解它。拆解这个充电宝，我们看一下它外部的结构。这里有一条缝隙，后面的盖子是直接扣上去的。我们从这个缝隙下手，把它撬开。我们拆解充电宝都是把电放完了的，拆解有风险，请大家不要模仿啊。这里面还没有双面胶，这是电池的固定支架，后盖贴有这种石墨烯加铜箔的一种复合散热贴。这样拆解下来，这个盖子基本上就废了，这些扣件全部都拆烂了。这个可以当提手用的一个线材，在内部有螺丝进行固定，这就是固定线材的一个卡扣，上下把这个线卡住的。然后线材跟主板的连接处都打胶进行固定，采用的是一种硬胶。把我镊子头都挑弯了，这个要扯断的话要花上好大的力气啊！这就是防止线材脱焊的4个固定的胶水，非常的硬，我们用电烙铁都把它烫不化。这一个是放在底部的一个固定线材的支架，线材就这样卡在这个上面，这是上部分的固定支架，用2颗螺丝就把这个线材死死的卡在这里面。这种是双层卡扣，卡得非常的牢实。卡扣内部还有齿轮，防止线材在里面转动。这就是我们取下来的内部的4根线，这就是这一个小米165瓦的主板，底部就是固定电池的支架，这个中框也是塑料的，用4颗螺丝把主板固定在这个中框上面。电芯的单体电压采集线接口处有胶进行固定，卸掉主板上面几颗螺丝。显示屏有一个塑料的支架进行固定，取掉显示屏模块。电池采用裂片点焊连接到主板上面，焊点全部打磨掉，把正负极给它断开，我们就可以把主板取出来。这一块就是它的主板，内部有一个铝片，铝片上面还贴有散热的硅脂，卸掉固定铝片的螺丝，散热用的铝片。这是我们取下来的这个小米165瓦的充电宝主板，这个是电芯的单体电压检测线缆。这个电芯内部灌满了散热硅胶，内部的电芯采用18650的电芯4颗串联进行连接。这个充电宝的电池保护结构，它和中框和后盖做成了分离式的，这样的话对里面的电芯保护就更加的到位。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一个小米165瓦的主板，然后我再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它内部电路架构的情况。看完我的介绍，大家就知道这个充电宝跟酷泰科10号电能柱有什么区别了。这个小米165瓦自带线充电宝内部的电路架构采用离宝电路加2颗 MCU 芯片控制，2路独立的升降压电路进行电流输入和输出的模式。整体 PCB 做工很不错，很酷泰科，但是电路架构有自己的特点。我现在就是从电池端到充电口输出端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充电宝的电路和元器件使用的情况。充电宝用了4颗18650的电芯串联，厂家来自成立于2001年，23年时间已经发展成为具有全球竞争力的锂电池平台公司惠州的亿纬锂能。这4颗电芯的型号是 INR 1865025P， 这4颗电芯单颗电芯容量2500毫安，等效10000毫安。电芯的官方参数我放在屏幕上，有需要的老铁可以截图保存。4颗电芯采用裂片点焊连接，这部分电路就是充电宝的锂电池保护电路，有保护 IC、开关 NMOS、电流采样电阻、
NTC 热敏探头、单体电压采集等元器件组成。锂电池保护芯片适应型号 CM1341DAT， 来自成立于2017年一家专注于电池管理和电源管理芯片开发的公司——深圳市创新微电子。这是一颗专用于4串锂铁钠电池的保护芯片，内置有高精度电压检测电路和电流检测电路，通过检测各节电池的电压、充放电电流及温度等信息，实现电池的过充过放电、均衡断线、低压净充、放电过流、充电过流和过温保护等功能。锂电池的均衡电路由贴片电容、贴片的电感、适应 2L 的 PNP 3极管、适应1000的贴片电阻构成，用来均衡电压、延长电芯的使用寿命、提高电路的安全性。2颗电池保护 NMOS 开关管，适应型号 SRT03N023L， 来自成立于2014年一家专注高端半导体功率器件芯片的研发、设计与销售的公司——深圳上扬通科技。这2颗 NMOS 的规格是耐压30伏，对部导阻 2.3 毫欧，为2颗低类组的开关管。2颗005贴片电阻用于4串电池组的输入输出电流取样检测。这是电芯单体电压检测接口，2颗用来检测电池温度的 NTC 热敏探头。这一部分电路为充电宝、主控 MCU 和协议 MCU 的供电电路，一路降压、2路稳压电路，来实现分别对2颗 MCU 芯片的供电。这颗六角芯片适应型号 LUGUD， 实际型号 SY8301，来自成立于2000年、致力于高功率密度、高效率电源芯片研发销售的公司——美国西力捷半导体。这是一颗7至40伏输入、5伏输出的高效率输入同步降压稳压器芯片，配合旁边这一颗 6R8 6.8 微亨的降压电感，组成一组降压电路，接收电池端的电压，并转变为稳定的5伏电压输出。旁边这里一颗五角芯片，适应型号 JMYMY， 实际型号 JW7808， 来自成立于2013年一家以虚拟 IDM 为主要经营模式的模拟集成电路设计企业——杭州捷华特微电子。这是一颗输入电压 2.2 至6伏的低噪声、低压差线性调节稳压芯片，芯片集成输出短路保护、输入欠压和过温保护，保证系统可靠性。这颗芯片接收这前面的5伏电压，稳压输出 3.3 伏电压，为充电宝的 MCU 协议芯片进行供电。另外一颗五角芯片适应型号 G3D-SB， 实际型号 SGM2202， 来自成立于2007年一家专注于高性能、高品质模拟集成电路研发和销售的企业——北京盛邦微电子。这是一颗输入电压最高36伏的高电压、高电源抑制比的线性调节稳压芯片，芯片具备电流限制和热关断保护。这一颗芯片同样接收前面的降压电路输出的5伏电压，输出稳定的 3.3 伏电压，为充电宝的主控 MCU 进行供电。第二路稳压芯片的旁边这里，一颗适应 SA5RL 的五角芯片，实际型号 SGMN8709， 也是来自北京盛邦微电子的。这是一颗电流比较器芯片，主要用于监测 MCU 的供电电压，防止 MCU 因电压异常而损坏，确保系统的稳定运行。这边还有一颗4角芯片，适应型号 S80RL， 实际型号 SGM802， 也是来自北京盛邦微电子。这是一颗低功耗复位芯片，这个芯片的作用是通过确定的电压阀值启动复位操作，排除瞬间干扰的影响，防止在电源启动和关闭期间 MCU 的误操作，保证数据安全。一颗16兆赫兹的贴片晶振，用于提供稳定和精确的频率信号，保证主控 MCU 的正常工作。这一颗芯片适应 HF3SB， 实在是找不到资料。按这个电路架构，应该是一颗 ADC 数模转换芯片，用来接收后面要介绍的电压比较器芯片的信号。小米的产品出现定制芯片也不足为奇吧？有知道的铁子们来个弹幕看看。这一颗主控 MCU 芯片适应型号 92F25， 来自成立于2003年一家集感知、计算、控制、电源连接及 AI 技术平台为一体的集成电路企业——深圳星海科技。这是一颗带蓝牙接收功能的高集成度的 MCU 芯片，芯片内集成32位 ARM M0 内核，主频高达64兆赫兹，内置64KB SRAM、512KB Flash， 外围接口丰富，具有国内领先的低功耗，同时兼具明显的成本优势，可广泛应用于智能穿戴、智能家居等等应用场景。这个显示屏就是由这一颗主控 MCU 进行驱动显示的。这个是充电宝的功能按键。这个小米165瓦充电宝，2路输出电路几乎是一样的架构，
由一颗 MCU 芯片控制2路升降压电路输入输出电流，电路几乎一样，不一样的是输入和输出的功率设定。充电宝自带线口和 C 口电池端的电流输入输出滤波，采用的片式堆积陶瓷 MLCC 贴片电容，再加一颗固态电容进行滤波。这2颗固态电容来自成立于1980年一家老牌电容器厂家台湾的丰彬电子，规格是100微法，耐压25伏，属于丰彬电子 PM 系列小型化高温波电流长寿命贴片固态电容。自带线口和 C 口电池端的电流采样电阻都是采用的一颗005贴片电阻。自带线口和 C 口的升降压电路的升降压电感，自带线口采用的是 3.3 微亨的合金电感， C 口则是采用的绕线电感。2颗电感的底部都打有黑胶进行固定。自带线口和 C 口的升降电路的升降压 NMOS 开关管，2路电路都是采用了4颗 NMOS 组成全桥拓扑电路，实现高效的输入和输出双向功率流动。2路电路一共使用了8颗 NMOS 开关管，它们的适应型号都是6380，来自成立于2000年一家专门从事电源类集成电路设计和生产的高科技公司，美国的 AOS 万代半导体。这8颗 NMOS 开关管的规格是耐压30伏，内部的导阻 6.8 毫欧。这一颗是自带线口的升降压控制器芯片，这一颗则是 Type-C 口的升降压控制器芯片。2颗芯片的适应型号都是 SC8815，来自成立于2015年国内领先的模拟和嵌入式芯片设计企业之一的上海蓝星半导体。这是一颗支持双向充放电带 IRC 控制的升降压控制器芯片，支持最高40伏的输入和输出电压范围，提供完整的充电循环管理。通过 IRC 接口可以很方便的设置充电电流、充电电压以及其他等等参数。芯片内部集成10比特 ADC， 提供各种完善的保护功能，从而保证了各种异常情况下的安全。充电宝自带线口和 C 口的 USB 协议芯片，适应型号 94P829KUN， 来自成立于2006年从海力士半导体公司的单片机方面分离重组出来的一家公司 ABOV 现代单片机。这是一颗高集成的 USB Type-C PD 微控制器，符合最新的 PD 3.1 标准，最高可在28伏140瓦的高电压下充电，支持多端口，还提供了针对部件放置空间优化的解决方案。内置8比特 M8051 处理器，可编程、可实验定制的系统功能，可为 CC 线路提供内置过电压保护，防止 VBus 意外短路时损坏。这一颗协议 MCU 在这个充电宝里面功率是没有完全发挥出来的。自带线口和 C 口升降压电路另外一端的输入输出滤波电容，也是采用的固态电容加贴片 MLCC 进行组合滤波。2路使用的贴片固态电容跟电池端贴片固态电容规格一模一样，都是来自丰彬电子的 PM 系列贴片固态电容。MLCC 电容自带线口有5颗，这边2颗，反面这里还有3颗。C 口的话用了4颗，这一面2颗，这一面2颗。自带线口和 C 口升降压电路另外一端的电流采样电阻，也是用的005的贴片电阻。充电宝的自带线口和 C 口6角芯片，这里一颗，这里一颗，适应型号都是 9G2M1， 实际型号 LT199G2。来自成立于2016年一家专注于传感器信号调理和功率电流感测应用的高端精密模拟芯片的公司——上海的先级集成电路。这是一颗高精度零漂移双向电流监测放大器芯片，适时反馈信号给主控 MCU 芯片控制的 ADC 数模转换芯片，进而提高充电宝的高功率使用可靠性和安全性。自带线口和 C 口升降压电路都设有多重保护机制电路，都是采用适应511的2颗放电电阻和适应 72K 的 MOS 管组成多重保护机制电路。放电电阻用于防止电芯过度放电， MOS 管用于电源开关和过流保护，两者配合以提高电源效率和能量管理。这是自带线口的2颗输出 VBus 开关管，这是 C 口的2颗 VBus 开关管，2个充电口都是采用的 PMOS 开关管，2颗进行串联控制。2个充电口的 PMOS 开关管适应型号都是 4423P， 来自成立于2016年由重庆裕江新企业管理和美国 AOS 集团共同合资组建的一家芯片公司——重庆的万国半导体。这颗 PMOS 的规格是耐压30伏，内部的导阻 7.4 毫欧。2颗开关管串联，降低导通电阻，提高开关速度，减小开关管功耗，降低发热。
这一颗是自带线口的输出滤波电容，这一颗是 C 口的输出滤波电容，两个充电口都是用的 MLCC 电容进行滤波。这里一颗顺态1至2极管，这里一颗顺态1至2极管，适应型号都是 24CA， 确保充电宝的大功率输入输出的安全可靠性。这是 C 口的 ESD 防静电2极管，用于静电防护，确保内部芯片安全。这一个是自带线口的 ESD 防静电2极管，这一根是自带线的 Type C 口，内部是橙色。这一个是 C 口，内部的舌片也是橙色，两个充电口的做工都是非常不错的。这是充电宝主壳体，上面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并且主壳体上面贴有紫铜箔加石墨烯的一种复合导热材料。这一个是充电宝的后盖壳体，上面一样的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这是紫铜箔加石墨烯的复合散热材料。这个是充电宝用来散热的一个铝合金散热片。充电宝的中框和固定电池的支架上面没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我们后面做燃烧测试。简单的说一下这个充电宝跟酷泰克10号的区别。这一个小米165瓦采用一颗单片机控制2路8815全桥升降压输入输出，酷泰克10号就只有1路全桥输入输出。这个是2个 C 口，而10号则是 ECEA。这一个小米165瓦，它的显示功能太单一，酷泰克显示功能比较齐全。两个充电宝的锂电池保护电路几乎是一样的。整体电路架构的话，小米165瓦这个相较于酷泰克10号的电路设计，它就来得更加完善。整体用料的话，比10号更加要贵一点，所以造成了这个小米165瓦充电宝售价远远高于酷泰克的10号。这就是咱们这一期视频的所有内容。总的来说，这个充电宝的用料确实是很扎实。喜欢这个充电宝的米家用户、苹果用户、荣耀和 vivo 可以支持 PPS 快充的用户都可以闭眼入。这个充电宝内部的用料全是一线大厂的元器件。我从测试到拆解，这个产品给我的唯一遗憾就是这个显示屏功能太单一，其他都是非常不错的表现。还有就是这个世界上没有100%完美的产品，我只能这样说。喜欢我视频的老铁们，动动你们的小手，帮我把一键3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来吧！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